没什么。秦晨瞬间清醒过来，他目露惊蒙，沉声道，不行，我们不能死在这儿，必须得出去。他还有大仇要报呢，怎么能轻易死呢？想到这儿，秦晨当即盘膝而坐，静心感悟阵法外的恐怖剑意。他就不相信了，自己一点出路都找不到。起码自己的剑之欲界一开始只能坚持十数个呼吸，到后来呢，已经能做到数十个呼吸了。如果他继续感悟下去，未必不能完全抵挡这里的剑意攻击。想到这儿，秦晨再也不管不顾，九星神力诀运转，整个人精神像是陷入了空明之中，彻底融入外界狂暴的剑意里了。姬如月看见秦晨直接开始修炼，脸上顿时也出现了一丝决然，同样开始了感悟。时间一点一滴的流逝，可秦晨除了让自己的剑之欲界在狂暴的剑意之下多坚持片刻之外，距离完全感悟这里的狂暴剑意始终差了一截。秦晨心里有些失望了，这个妖剑传承不知什么时结束呢，多出来的一点时间在漫长的时间里根本是微不足道的。但是呢，秦晨没有灰心，而是继续的感悟，报道真元于身体中疯狂运转几乎达到极限了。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秦晨气海突然一震，身体中像有什么枷锁被打破了，他身上顿时流露出一股恐怖的气息，一股可怕的真元气息从身体中弥漫出来。我竟然突破七阶后期了，秦晨愕然。事实上呢，他在无上剑道感悟时差点就突破到七阶后期了，但始终就差那么一丝，没想到此时感悟剑意时居然水到渠成般的突破了。修为一突破，秦晨身上真元气息瞬间暴涨，比原先呢起码强了数倍，同时呢精神力也迅速暴涨，一下跨入到八阶初期巅峰了。姬如月睁开眼睛惊愕地看来，你突破了？秦晨点了点头，可眉宇间没多少喜悦。修为突破虽然令实力提高了一截，但是呢还是无法挡住外界强大的剑意风暴。只能说吧，数个呼吸原本就能把它撕成粉碎的剑意风暴，现在起码需要十数个呼吸了。但是呢，如果不能完全抵挡剑意风暴，他还是得死在这儿，只是时间长短不同罢了。想到这儿，秦晨没有任何停歇，当即继续开始感悟。只有剑意境界突破，才能让他在剑意风暴中多一分存活的希望。更何况，突破之后，他精神力更强了，感知也更敏锐了，说不定呢，能感悟出什么也不一定呢。精神力沉浸下来，秦晨再次陷入了感悟之中，只是这次感悟时，他脑海中浮现出御剑术和极道杀剑，以及那段进入妖剑传承前妖剑宗拿出的那个残破的口诀，还有诸多前世所掌握的剑术。当这些所有的剑诀于秦晨脑海中回荡时，不对啊！秦晨豁然睁开了眼睛，失声道，什么不对？旁边感悟中的姬如月让秦晨吓了一跳，疑惑地看了，不对不对，的确不对，古怪啊，很古怪啊。秦晨喃喃道，没理会姬如月，而是再度闭上了眼睛，脑海中各种剑诀如浮光掠影般流掠而过，同时他脑海中的金色寄生种子也亮了，感知前所未有的强大。这一刻，秦晨的的确确感到了一丝不对。先前这剑意塔第六层里的剑之欲界，通过空间奥义和剑意的融合，让剑意分布到每一个空间，造成全面的杀伤力攻击。而要提升剑之欲界的实力，则需要不断完善空间奥义的规则，提升剑意的强度。这样形成的剑之欲界呢，的确是越来越坚固，威力也就越来越大了。这样似乎也没什么不对的，因为这第六层的剑之欲界就是这样形成的，秦晨和姬如月之前的剑之欲界也是这样形成的。可当秦晨再次仔细感悟时，却感觉到了完全不同的东西。剑意塔第六层的剑之欲界提倡的只是空间奥义和剑意的威力，其中呢，空间奥义根本不属于剑道境界。至于提升剑意的威力，和之前提升属性剑意有区别吗？没有啊，难道剑意境界的提升只是不断堆砌剑意的威力吗？不对，这肯定不对。就如同突破八阶武王之后能掌控结界一样，相比七阶的武王，这是在空间奥义上的领悟，是规则的感悟，这是质的提升，不是简简单单的真元的提升。剑意应该也一样啊，剑之欲界的提升并不通过真元和剑意威力，通过真元和剑意威力形成的剑之欲界属于伪剑之欲界，真正的剑之欲界应该是一种境界，一种事，一种被剑道掌握到极致之后随心而欲的事。剑之欲界应该随心而生，是一种境界上的碾压。至于空间奥义和剑意的威力吗？只是提升攻击的威力和手段而已，
是一种对敌的方法，而非境界的提升。明白这个道理，秦晨豁然惊醒，他突然站了起来，周围的剑意风暴瞬间向他挤压而来，他的真元幻化出去，剑意弥漫开来，这第七层的剑意风暴顿时被排挤开了，仿佛泾渭分流一样。我明白了，我明白了！秦晨无比惊喜，想不到这么简单呢。此时他才醒悟过来，自己现在领悟的剑之御剑才是真正的剑之御剑，之前那个呀，根本是伪剑之御剑。不仅仅是他，姬如月施展的剑之御剑也是伪剑之御剑，所以呢，威力才会跟他一样弱。在秦晨释放出全新的剑之御剑时，姬如月豁然起身，难以置信地看着秦晨，他骇然道：“秦晨，你的剑之御剑！”此时的秦晨在他眼中仿佛一座高山一样耸立于他心中，同时秦晨释放的剑之御剑给他一种极度的压迫感，好像是产生了质变。他有种感觉，假如自己的剑之御剑施展开来，绝对会顷刻间被秦晨的剑之御剑粉碎了，不会有任何抵抗的余地。拥有天剑血脉的姬如月呢，对剑道敏感远超常人，他能感受到秦晨的剑之御剑变强了很多，而且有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变化，那种感觉十分清晰，仿佛就在眼前，可是呢又好像无比模糊，怎么也看不清，这让他十分难受和怪异。是，秦晨突然说了一句。是。对，是，是一种对剑道感悟的事，并且每个人对剑道的感悟不同，所以他们形成的视野不同，而不是像之前一样会形成千篇一律的剑之御剑。对剑道的感悟不同，形成的视野不同。秦晨这话像一道惊雷一样轰然响彻于姬如月的脑海，宛若醍醐灌顶一般，仿佛有一颗种子在生根发芽。轰的一声，他身上产生了一股前所未有的剑道威压，与秦晨的剑道威压分庭抗礼。虽说比秦晨弱一点，但比之前的剑之御剑呀，起码强了数倍。剑之御剑，这才是真正的剑之御剑。姬如月瞪大震惊的双眼，瞳孔中带着惊喜，带着激动。原来这剑意塔第六层的剑之御剑呀，根本就是误导他们的，让他们掌握的是伪剑之御剑，而如今秦晨教导的剑之御剑呢，这才是真正的剑之御剑。姬如月拥有天剑血脉，对这方面呢，他是无比的敏感，清楚的明白了，他现在施展着剑之御剑才是真正的剑之御剑。好悬呢！突然间，姬如月浑身冷汗，心有余悸。如果不是秦晨领悟了真正的剑之御剑，他们还按照剑意塔第六层的剑之御剑修炼，他们只会被带到一条歧途上，哪怕是逃出剑意塔了，也只会在歧路上越走越远，迷失真正的方向，再也成为不了一名真正的剑客了。这妖剑传承哪是让剑客修炼剑意的地方啊，根本就是误导顶尖剑客的地方，如果不是秦晨，他是怎么也不可能感悟到真正的剑之御剑的。对方到底为什么这么做呀？而且这第七层分明想置剑客于死地，这又到底为什么呢？难道说布置妖剑传承的人也不明白真正的剑之御剑什么样吗？这念头一出，两人当即摇头。这怎么可能呢？能布出这么一恐怖剑意塔的高手，不可能连真正的剑之御剑都没掌握呀。姬如月，你先收回剑之御剑，等我剑之御剑坚持不住时，你再施展。我们去第七层深处看看有没有出口。秦晨沉声道。好。姬如月当即收回自己的剑之御剑，秦晨随后祭出镇魔鼎。他是不敢大意，将镇魔鼎催动后护在两人头顶，然后收起了天地守护元阵。噼里啪啦，失去了阵法防御，恐怖剑意风暴顿时直接轰在秦晨释放的剑之御剑上。可让秦晨惊喜的是啊，果然他猜的没错，真正的剑之御剑呢，确实能挡住剑意风暴的攻击。虽说不能完全抵挡吧，但秦晨有种感觉，他这剑之御剑目前起码能挡上百个呼吸，甚至数百个呼吸不止啊。而一旦他挡不住了，姬如月的剑之御剑马上能补上来，无缝连接下，他们完全有足够精力寻找出口。两人小心翼翼地向前，而一旦秦晨快坚持不住了，姬如月马上施展剑之御剑替代秦晨的剑之御剑。姬如月的剑之御剑嘛，虽不如秦晨的强大，但也至少能挡住剑意风暴一两百个呼吸以上。就这样，两人走了半个多时辰，马上感觉到四周剑意风暴竟然越来越弱了。这里剑意风暴开始减弱了，两人心中大喜。他们有种感觉，此时距离剑意塔第七层中心呢，已经没多远了。正惊喜之间，前方居然出现了一具枯骨，而且枯骨面前插着一柄墨绿色长剑。这枯骨也不知死了多久，头颅低垂着，
仿佛受到了无尽岁月的洗礼，但他身上依旧散发一股莫名的威势和落寞，甚至呢，那种气息还在秦尘之上。有一开始第七层入口死去身影的铺垫，秦尘和姬如月嘛，倒没有如何惊骇，但心中已经是惊奇不已了。入口处的尸体在剑意风暴的轰击下瞬间就飞灰烟灭了，可这个枯骨呢，也不知在这待多久了，居然还没泯灭。可见这具枯骨的主人绝对比之前那尸骸的主人强得多。秦尘和姬如月心中暗叹，这人说不定跟他们之前一样，是一名进入妖剑传承考核的剑客，此人能闯到第七层中心，显然是一极了不起的剑客。可惜了，这种厉害到极点的剑客呀，竟然也没能从剑意塔中离开。此时姬如月和秦尘心中竟然涌起一种同病相怜的感觉，他们感觉自己跟这人的相比啊，论修为这人肯定比他们强。他们之所以能来到这儿，因为他跟姬如月是俩人，依靠彼此剑之御界互相支撑了，否则他们也走不到这儿来哎，你看这地上有字。姬如月突然说了一句。秦尘也看到枯骨面前地上确实有一行字。无极剑皇楚霄云误入一族剑塔，一族阴谋，后来者莫要莫要莫要什么，地上仅仅只有几个字，显然对方还没来得及写完的已经陨落了。无极剑皇，这人竟然是无极剑皇，2000年前武艺最逆天的剑客。秦尘和姬如月大惊，无极剑皇啊，他们两个都听过这名字，此人乃是2000多年前武域出现的一名逆天的剑道天才。此人30岁之前突破到了8阶武皇，轰动了整个武域啊。当然了，他最强的还是剑道上的天赋，他是当时武域最逆天的剑客，曾在半步武皇境一剑斩杀了一名8阶初期的武皇，此事引发了惊天震动。事实上，以半步武皇境力敌8阶初期武皇，虽然说可怕吧，但也不算最顶尖的，至少武域每个年代都会出一些这样的天才，他们可以越级而战。但是呢，以半步武皇修为一剑斩杀8阶初期武皇，那就了不得了，这代表攻击上此人完全凌驾于8阶武皇之上，这是一个质的区别呀。当时他被誉为武域剑道天才第一人，所有人都肯定此人定能突破到武帝境，并且呢，能成为当时大陆的风云主角之一。可谁知道啊，就是这么一逆天剑客突破成武皇之后，开始前往大陆各地历练，从此再无消息了。